其实针对公寓产品来说，如果面积会非常小的话，它会没有办法去承载一些星级酒店的一些配套，比如说你的家居家电尺寸受限，房间的空间非常狭小等等。如果你的配套跟不上，酒店的级别跟不上，会直接影响到你的租金。所以说，针对海外区的客户投资来说，租金收益会受到影响。那同时，除了这个海外投资客的话，针对这个柬埔寨人，他也不太愿意去选择这么小的户型去做一个居住啊，所以说其实还是建议大家选择像我们紫金号这样一个产品线非常丰富，一房、两房、三房都有的这样一个大型的这种小区来居住啊，既可以满足到这个海外客户的一个投资需求，也可以满足到本地客户的一个自住需求。那么像这样一个国际化、多元化的一个居住的一个小区的话，其实是我们投资海外房产的一个定心丸。